原城分局七贤路派出所前日16时45分许接获报案，称盐城区大公路与新兴街口有人路倒。民警到场后，发现民众许姓女子倒卧在地，而且手脸部有多处擦伤。经了解，许名独居于盐城区北斗街某一个大楼。当日外出前往新兴街嘉医诊所就医时，因台风西南气流影响，刮大风导致重心不稳跌倒。民警立即通知救护车到场救护，协助妇人初步包扎伤口，且经救护人员询问是否愿意至医院进一步检查，但妇人坚持不愿前往，并表示自行步行至诊所即可。为避免妇人途中再度跌倒，民警与救护人员共同搀扶至诊所就医，并通知儿子许姓男子到场协助。